您好，欢迎收看2000整点新闻，我是新化，为您新闻划重点头条讯息，带您看到刘家昌与真真的两岸骂战再度登场。刘家昌今天又在大陆的微博上面细数儿子的几大罪状，大骂他不孝，详情交给记者洪怡婷。音乐人刘家昌一号发文再度开战前妻真真及原名刘子谦的儿子张立恒，他爆出真真宠坏儿子张立恒从香港的小学被退学后一路转学转到台湾，一藏就是16年，而在16岁时还曾经喝醉暴打警察，甚至真真曾经在北京的旅馆替儿子招妓。长文中还指出，第一次他帮儿子出专辑时并未干涉，找来吴敦帮忙，但成绩平平，儿子不顺心开始酗酒，后来吴敦介绍公司一个女孩给他，刘家昌很满意，但真真担心儿子被拐走，请来算命，却算出女友会克男方的事业，导致两人分手。接着儿子出了《念你走红》，但真真担心他的路走偏，切除所有参与《念你》的工作人员，暗指是真真控制了他的工作发展。刘家昌更补充，自己被真真批评爱赌赔掉婚姻，但他表示离婚时留了20亿的家产，猜测真真至少败了10亿。对于指控，真真尚无回应。张立恒则po文说，刘家昌诬陷自己和母亲搞敲诈与勒索是痴人做梦，母亲已经表达得很清楚，法律程序一定会走完。好，家务事一团乱麻，难以说清，更何况中间还牵扯到了财务纠纷。不过刘家昌跟真真还有他的儿子张立恒的两岸骂战，现在呢可以说是越演越烈。我们今天就邀请到我们的娱乐组的组长，此英也是我们的康乐股长来到现场喽。此英晚安。嗨，大家好，嘉桦不是新化，我太久没来了。嗨，大家。好好好，不要紧张，不要紧张哦。不过接下来呢，这个刘家昌跟真正的爱恨情仇啦，真的是局势越演越烈了。我们可以看到呢，他自曝他儿子的罪状，甚至还冲上了微博热搜。嗯，此英是帮我们整理了主要哪几大的面向呢？对，我先说，我今天下午开始知道他现在微博 po 这个文章，我一直滑滑滑，怎么滑不到底？总共算一下，3900多个字，将近4000个字。我刚刚想说，好好再拜读一下。所以你看，各位，我印出来是总共要5页这么多，我一页甚至是分3栏呢。你看他讲这么多，所以到底里面是控诉了哪些罪状呢？我这边有非常清楚的这个，我拜读之后取列出的读者文摘一些重点摘要，就是帮我们划重点。没错，到底家昌在气什么？对，家昌已经不是第一次气瀑布，这算是他第二次又发这么长的文章。其实这一次的重点更多，大家要觉得哦，好像更八卦、更辛辣一点点了。第一个呢，他先骂的就是说这个真真。他藏了他儿子16年，说真那个刘子谦根本没有受过教育，怎么一回事？其实一开始他是有先把刘子谦先送去香港读书，然后还说还请了邵氏那边去捐一个图书馆，才可以进到他们非常非常好的小学去读书。读一读没多久之后，就发现怎么又不上课了，然后真真就说哦，他感冒不舒服，所以后来又去找了一个上海的学校，让刘子谦，我这边都讲刘子谦啦，虽然他现在改名叫张立恒了，就是让刘子谦继续去读。结果读没多久，刘子谦又说哦，就是又不想读，又开始不上课了。那这时候又把他调去台湾读书，但也是一直就是他总共从香港读到上海，到台湾，到美国的学校，所以有那个。他爸爸刘家昌才会说，这16年来到底有没有好好的受过教育？第一点，这就是他骂的，这边已经骂了他400-500个字了吧。然后接下来呢，再说哦，就是刘子谦呢，就是除了不爱读书之外，也很爱玩，所以呢，他就是又买了名车。虽然刘家昌有跟真真警告说，你不要买太多车给他，又很容易出事。果然呢，第一次买车的时候就已经好像有出过事，第二次呢。这个真真是买了一台保时捷给他，结果买了保时捷还真的出事了。为什么？因为他就开车，结果出车祸，而且还传出车上载的是这个大陆国家领导人级的儿子。那通常是曾经做点过的，这新话是不是只要跟国家领导级的人的人混在一起，是即使出事都会被搓掉？就是有的时候事实的会被和谐掉。对，所以这件事其实到今天刘家昌讲了之后，大家还想说原来有这么一回事，所以微博很多人就讨论说，哎，所以是。大家应该更好奇的是，到底跟他一起当时开车出去的是哪一个儿子？这是他第二个爆料的点了。第三个呢，又说哦，这个刘子谦啊，曾经未成年就酗酒，酗酒就算了，还大闹这个酒吧，而且当时坐在他旁边的是谁？是一个公安局的局长。
他这个根据刘家昌他自己的文章里说，对方是浦东公安局的局长，还直接拿酒瓶把他给 K 破头，这件事也是隐藏到现在大家才知道。那接下来这第四点，我今天这个很多的话题，这个新闻报道的标题就是用这一个了，就是说这个刘子谦当时去北京呢宣传他的唱片的时候，这个他妈妈珍珍是有帮刘子谦有招妓的这个行为。那其实在大陆哦，这个招妓是不合法的，最近也是常常看到，有一些大陆艺人可能就是有这个行，就是性交易的这个行为，所以就会被抓去关。所以刘家昌说他其实是有点先底牌的，他觉得这一次忍无可忍才会把这个隐瞒多年的事实都讲出来了。最后一个是还说因为刘子谦就是一直很失控，所以当时刘家昌就跟他其他的一些唱片圈的好友讨论说，那是不是就干脆让刘子谦交一个女朋友，然后闹上媒体版面，这样媒体可以顺便监督刘子谦的交友状况。所以他就真的交了，对方好像也是一个算是有头有脸，然后是在唱片圈相关人士的女儿。刘家昌非常喜欢这个妹妹，就觉得还不错哦。但是呢，他根据刘家昌自己的说法，他说珍珍不喜欢，珍珍呢好像就是怕这个女生会把刘子谦给拐走，所以就开始去算命，然后以算命的这个说法去挑拨离间，跟这个刘子谦说这个女生不好，她会让你的这个心路不顺等等什么什么的，就把人家弄分手了。刘家昌就说人家还是个好好。一个女孩子你都可以弄成这样子，所以这是第四个他数落真正的部分。最后一个呢还说这个因为刘家昌大家都知道，其实他也是出道很久，手上捧红了很多无数个明星，也当过电影导演，也写过歌，所以其实版税收入都蛮高的，这身家自己说有20亿。但是呢因为真正之前就一直爆料说刘家昌好赌成性，这一次呢刘家昌也不忍了，就说我20亿家产有10亿是被你败掉的吧。你看这边我列出2、4、6，总共6点，这4000个字里面其实就是这6个重点，这样子洋洋洒洒这么大一篇，已经占据媒体非常多的版面。一开始我们都试图要联络珍珍跟儿子这个刘子谦，都没有回应。后来呢两个人都是在他们的脸书自己发表了回应。首先呢是刘子谦先回了啦，他就说这刘家昌这些说法嘛根本就是故意用来这种勒索的方式去敲诈，然后他来骂他说这根本就是痴人说梦，还说其实这个妈妈早就已经表达说了法律程序一定是会走完，所以就是没有要因为这个爸爸说的这些话就会可能收手之类的。过没多久其实珍珍又打破沉默也说了，甚至他用非常重的4个字说是寡廉鲜耻。对，然后其实这个上面没有提到的是呢，珍珍后来还说如果你对自己这么有自信，那你应该去江西大陆那边的司法院，他说你去那边啊去好好的把你之前做过的事一五一十的说出来，并且还说其实刘家昌这些行为都已经违法了，如果再这样下去其实受伤的是谁，其实只有刘子谦。好的，我讲到我口有点渴了，终于把这4000个字终于好好的整理完了。确实这个洋洋洒洒啦，其实他整理出这些罪状，我觉得对于不管是刘子谦以后在社会上做人，还是要重新复出进入演艺圈，都是很大的杀伤力。因为光是这个从事性交易，在大陆会被列为劣迹艺人，是会被这种广电总局封杀的，非常的严重。还有这些不法的行为，还有国家领导人，这也是很多大陆网友关注的点。到底是哪个领导人出事？是了，所以这个话题呢，其实冲上了对岸的微博热搜。而同时呢，我们线上的网友 William 也donate了150元，我们请慈英帮我们念一下。看到过程，好久不见，真的是好久不见，所以刚刚就有点紧张，不好意思。抖一把鸡排真奶宵夜基金也庆祝我们的画重点温如半周年了耶、yeah! 谢谢，然后谢谢子英，还有我们的 TVBS 编辑台，还有我们的棚内摄影大哥，以及我们每次常常来帮我们对谈聊时事的所有新闻部的同仁，我真的是感谢大家的支持啊，让画重点新闻的内容非常的丰富。但回过头来，我们要继续请子英带我们来看到，其实珍珍呢算是一代的女明星，而且是大明星哦。但她过去似乎也曾经出书细数自己的感情路。对，其实珍珍今年已经80岁左右，但是其实算是她现在这几年亮相都是短发，虽然看起来好像有一点点还是比较资深的感觉，其实她在年轻的时候非常漂亮哦，当时还被说是第一代的琼瑶女郎，漂亮到什么程度？其实她是有2任婚姻的，在刘家昌之前呢，她的前夫是谢霆锋的爸爸谢贤，而且谢贤呢是这个珍珍根据她自己的说法是她的初恋，两个人呢在20几岁的时候这个
那个真真的时候是拍电影去认识谢贤，所以两个人因为拍电影相识，然后拍没多久呢，1971年是合作电影去认识对方的，然后在1974年呢就跟谢贤闪电结婚了，而且传说那时候要结婚哦，那个真真还怕妈妈会生气，所以是瞒着妈妈偷偷去结婚的，结果没想到才刚办完这个结婚手续，媒体知道了爆出来了，妈妈气得要死，但后来还是算是成全他们了啦，只是这闪婚也是。闪离，这婚姻只维持2年多，1976年就离婚了。离婚的原因之一呢，就有说是因为刘家昌的关系。其实刘家昌在真真结婚之前也是有前一任婚姻的，可是那时候因为真真就是非常的漂亮，她在年轻的时候呢，长得是非常的有气质，眼睛大大颗的，然后瘦瘦的，然后笑起来啊都很有气质，所以除了迷倒谢贤之外，也迷倒了当时已婚的刘家昌。所以传出这个真真跟谢贤当时已经快要离婚的时候，刘家昌啊还曾经有一次呢是去直接跑去真真的拍片现场，把他拉到楼梯口，然后偷亲他一下。真真还想说，现在是发生什么事？但也是那时候可能就是跟这个刘家昌开始有认识了，后来呢他跟谢贤离婚之后就跟刘家昌也越走越近啊，刘家昌刚好那时候也离婚了，所以两个人呢后来就结婚了，在美国登记结婚这样子。不过其实虽然他这个真真跟谢贤是闪结婚但又闪离婚，但两个人其实关系一直都还是友好的状态哦，不然这个真真怎么会在他自己的自传里还提到谢贤，他其实还是有说他有点后悔就是离开这一段婚姻啦，觉得年轻真的是太冲动了这样子。而且两个人感情好到什么程度，也不是说感情好，就是还有在联络，因为呢真真就是发了他的自传，是在台湾有举办签书会记者会，谢贤还特地从香港飞来台湾替这个真真站台，可见的他们其实算是还是有联络一下彼此的感情啦。但看在刘家昌眼里当然就不是滋味，就还说离婚了还在讲这个，怎么还会讲前夫的事情呢？所以当时好像也有在媒体上也是有骂了一下下这样子。那对，以上是这个真真的情史的部分。后来跟刘家昌结婚过后呢，就没想到就是发现这个刘家昌好像嗜赌成性，后来维持不到几年也婚姻破裂，但是是隐秘的离婚。没错，因为他的儿子。对，然后就没想到最后还是公开，然后演变到现在变成撕破脸的结局，也会。让人觉得是蛮唏嘘的，对啊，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两性关系哦，还有父母关系中的破裂，受伤最深的，我觉得往往是中间的孩子，也就是刘子谦，过去的刘子谦，现在的张立恒哦。而且其实新二代又是大家备受瞩目、会被放大检视的一个族群。在10多年前呢，他以《念你出道》的时候，我们的慈英刚好有去专访过他，对，那个时候的。张立恒也是过去的张立恒，现在的过去的刘子谦，现在的张立恒，你的印象是什么？对，那他当初走红的方式，据说是黑红吗？当然，因为其实大家说到刘子谦，我们现在还是统一叫刘子谦，不好意思，因为大家可能比较印象是这个名字啦。当时大家应该一想到他，就是想到《念你》这一首歌，那一句歌词真的是太洗脑了。这样，那时候他那一张专辑是其实是他的第二张专辑哦。说到刘子谦为什么会进入唱片圈呢？其实他是有那个音乐的背景。因为后来大学呢，他是到美国去读音乐学院，所以其实还是有一些底子在的。那再像爸爸刘家昌嘛，也是写过歌，也捧红了费玉清啊、林青霞、啊、凤飞飞，哇，这些天王天后都是算是拜这个刘家昌为师父的。所以后来当然希望他儿子也是继爸爸的这个路嘛，所以可以去唱片圈。一开始刘家昌发的第一，不是，对不起，刘子谦发的第一张专辑呢，叫做 Mr. Y， 当时他是签约华纳唱片，也算是非常大的唱片公司哦。不过当时可能觉得，怎么好像雷声大雨点小，大家知道哦，他是刘家昌的儿子，可是歌曲好像没有走出圈，没有红出来这样。所以传出后来刘家昌的觉得说，我自己的儿子我自己捧，所以第二张专辑呢才会改由他就是来亲自去制作，就产生了这个现在红到现在又让大家重新再回味的这个《念你》的专辑名称是叫《感动》。那大家就觉得那时候会叫黑吼，因为就是歌词洗脑之外，这个唱腔啊，有人说是刻意的啦，就是很鸭子嗓啊，然后就是故意唱的有点五音不全。那时候还有被翻，就是改编成海绵宝宝版本，所以才会因此在网络上很红。还传出在香港，在那年代是有卖到15万张实体专辑，其实销量是真的不差的。可是就是因为这个黑吼，再加上因为
爸爸那时候都是一直捧他、啊、陪他去开记者会啊等等的，所以也让他贴上了爸爸，就是这个靠爸族，对，这个标签。不过当时刘子谦放算是蛮高 EQ， 他说没关系，爸爸开心就好。所以大家想说，哎，父子感觉感情很好啊。那那一阵子刘子谦确实因为这首歌开始有上通告，曝光率高一点点了。不过他下一张专辑就是在这个念你之后的两年后，当时大家都想说，哇，延续着念你的气势，你应该就是可以继续红了吧。不过当时根据我去采访的时候感觉得出来，刘子谦他面对这个媒体的态度虽然都是有问必答，只是他的态度就是有点说，哦，对啊，我就发了专辑，哦，就是公司叫我怎样我就怎样什么的。然后那时候大家就在 focus 他的恋情，他就说，哦，没有啦，没有恋情，有的话就好，就可以看得出来他的态度就是很随和，好像有点没有什么主见，大家就觉得他怎么摆布他他都 OK。所以后来真真呢，他自己就是接受，他自己有在脸书有一次就爆料，就说其实会发念你这张专辑根本就是刘家昌逼刘子谦发的，所以当时刘子谦就其实已经做得不太开心，甚至是不太愿意的这种状态，才会让他后来可能觉得已经对唱片圈有点绝望了。近几年可能大家是注意到刘子谦就是张力恒的时候是要用这个名字去拍《醉梦者》，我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 Netflix 那一部的台湾自制剧，对，跟张少全就是也是算很蛮厉害的卡司一起合作，但也是很可能当时那一部戏的风评没有评价没有很好啦，所以张力恒是有点可惜没有再继续这个在演艺圈发展下去这样子。嗯，所以其实星二代要承受蛮大的压力哦、喔啊、就是成功的话就是很多人追捧嘛，就说有其母或有其父必有其子或女，但是同时呢如果不是胭脂过硬或是才气过硬十分敬业的话，他也会被大家一一来检视、嗯、所以真的是星二代呢闯荡演艺圈也不是这么容易的。而另外一方面呢，我们可以看到近期也是被家人拖累，歌手朱海君传出现在他要复出了吗？对，我今天看到也是有点吓到、嗯、其实一开始是先有他的身旁的朋友就说，因为大家就想说 NONO 都已经就是前阵子有被北检去可能调查要去问讯等等的，所以那朱海君就一直就等于说今这个他们家里的经济重担全部就在朱海君身上了，因为 NONO 他的鸡排店那甚至他现在通告费全部都没了，所以只靠朱海君偶尔会接商演，那一场商演价码大概十几万二十万左右，那可是他最近也是曝光率那么低，那他怎么活下来呢？是不是要离婚了？但他身旁的朋友是非常坚定的说他们不会离，甚至还有一个说法是说可能是要等到司法判决之后，如果真的 NONO 做一些什么事可能到时候再考虑这样。但也有一说是现在朱海君是搬回娘家去住了，就是也可以好好冷静一下。但说到朱海君，哎，大家说是不是有复出的可能？因为在十月底的时候看见他出现在屏东，那为什么他在屏东呢？是因为他在录一个就是有台的节目，那这节目就是会到可能中南部啊去这边做一些表演等等的。这是十月二十八现身的时候大家也有吓到，不过因为节目录影嘛都是先录呢，会什么时候播呢？会不会把这段剪掉呢？电视台也算是保密到家，都说还不确定什么时候播等等的。不过最特别当然就是这算是他卷入风波以来的第一个电视通告，过去他是只有可能出席一下商演，就是可能两三首歌唱完就离开现场这样子，所以他现在哎，这个行为是不是有可能是想要试水温的这个意味呢？所以是格外受到关注的。那其实朱海君今天就是会登上媒体版面，是还有一说是因为他跟他的唱片公司合约年底就要到期了，他跟豪记唱片已经合作了十几年，非常久，那也帮就是豪记唱片帮他制作过这么多首台语专辑，让他拿了金曲奖，但是现在出现这个风波，所以就是传出年底这个合约可能会到期啦。不过豪记唱片公司今天是有回应说目前的工作是一切照旧，所以不否认也不承认，可能就也是在看看这个风向舆论怎么吹。那另外还有他这个之前这个生技公司大家也很关注，所以今天就有个说法说，哎，那生技公司原来是跟他的亲戚一起开的，不过后来因为账目的关系好像没有分不清，所以后来朱海君也决定不想管了，但也让他赔了几百万，可能也想说是亲戚一场，所以也没有去告上法院等等，就当做自己摸摸鼻子认赔了。所以在赔了这些投资的钱之后，然后自己事业遇到这个低谷，
所以对驻海军来说，今年想必是真的不太好过。嗯，确实，尤其是这个官司还在进行当中，而且上回 NONO 呢，接受检调调查的时候，甚至还有进入这个温馨室来脱衣验明正身，所以其实外界也很关注这个指控者到底属不属实，这个身体特征是不是有符合，也会成为检调去侦办的一个有力证据。我觉得这样种种的消息对驻海军来说也是承受很大很大的压力哦。对，那我们今天也谢谢慈英康乐股长今天来现场的陪我们聊娱乐，来看整个娱乐新闻时事的脉络，然后洞悉娱乐圈的动态咯。我们谢谢慈英，谢谢大家，谢谢新化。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